邀我讲，日子要到，我要甲大庇兴起伊的基，伊要做王来治理，行代志有智慧，伫地上行公平甲公义。当伊的日，犹大要得着救，以色列要安然徛起，伊的名要称作耶和华咱的义。大家，咱大来献开咱的圣诗，大家来吟诗学老上帝。圣诗第222首，圣诗222首。上帝做阮代代帮赞，也做将来愿望，互阮闪避大影风台，迎点安稳所在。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请咱犹原徛伫用使徒圣经做咱信仰的告白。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伫圣神投胎，伫在圣女玛利亚出世，伫个死败葬落阴府，伫地上中国活上天。担坐全能的父，上帝的大名，伊要伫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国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咱三个来献开圣诗后壁面的启示文第11篇。启示文第11篇，圣诗后壁面第1017面。启示文第11篇，诗篇第32篇，三角来交塔。罪得着赦免，罪过得着撤销。上主无算伊的罪，个心无奸诈。我若点点毋认罪。你的手明日当当刑罚我，我的情绪亲像我天的头，地的头去。我有对你排列我的罪，我的罪。我一定要对上主承认我的过失。
安尼虔诚的人，伫通找着你的时，拢着对你祈祷。你是我闪避的所在，会庇佑我脱离艰苦。我要教示你，只是你应该行的路。毋通亲像马路无知识。歹人会受真侪痛苦。义人啊，恁着因为上主来欢喜快乐，着大声呼喊。愿上帝通过伊的话来祝福伫咱三角来祈祷。守事奉献，互人富足，也无参忧虑伫内面的上帝。行其事有恩惠，各有怜悯的主啊，我毋要感谢你，求你的圣神担安静阮的心，互阮通来好好来想，伫即一年来，是落伫阮逐人的心中，逐样的稳定。主啊，我要感谢你，想事平安，互阮会当搁自己伫遮同齐来敬拜你。我要感谢你。保守阮的心思意念，互阮有愿望、有气力掠条你的应允。我要感谢你，因为你互阮通倚靠的陪伴，互阮通照着祈祷到伫你的面前，知听阮的上帝的确会排解阮的忧闷，互阮的内面充满平安、坚定来跟对你。通将所经过的阻挡、甲险恶，拢成做值得称谢的经历。主啊，我要感谢你，你用你的疼原谅阮所犯的过失，就是阮袂为照你的话去行。求主你，互阮静静伫你的恩典中，承认家己的有限甲无完全，互阮通刚强壮胆，继续向前来行。因为阮知耶和华阮的上帝是甲阮同齐伫底的上帝。主啊，我要感谢你，因为你的信实甲公义，互阮伫这混乱的世代有通倚靠，互这个环境无法度来动摇阮。互阮倒转，互阮照着每一摆拍开圣经。思想你永袂改变的主爱甲话语的时，就照光阮所行的路，也互阮的观念会通对调蒙福的道路，享受主甲主你同行的满足，也互阮通有听人的气力，财政祝福，趁待你互其中的利益成长起来。也通成做别人的祝福。主啊，我毋要感谢你，因为你教阮就交托阮所挂虑的，开拓阮的境界，领阮到伫宽阔的所在。主，你的确要为阮持守阮所付出心力甲时间所得来的成果，互阮通看见无共款的价值，用无共款的方式。渐渐向着万福的泉源来挖掘，不单单满足阮所求的，更加是超乎阮所想象的到的，将阮原本有想的，用更较令人惊叹的方式来成就主你的义。主啊，我要感谢你，你医治阮，阮就得着好；拯救阮，阮就得着救。我要阿罗你，开喙大声阿罗你，哈利路亚！主啊，我要感谢你，让阮伫遮，要对着遐个未到遮来的兄弟你来求讨，保护因无受着歹的毁坏，安慰肉体甲心神所受的病痛，将主你所赐的快乐
诚做因的快乐，将因手所做的工，通来荣光你的名。主啊，阮感谢你，互基督的道理伫逐样的智慧充满伫阮逐人的心内。大主啊，阮要求主你来保守阮台湾，继续伫防疫顶头持守所应该做的，互大家伫这渐渐要恢复的阶段，心无惊吓，也无轻好平安来度过。也求主你继续来保守伫迄第一线的医疗人员、甲防疫人员，纪念因手所做的工，互因有充足的体力、满满的平安，也互因甲因的厝人，因为因手所做的工，大大得到祝福。求主你保守阮国要来台湾的这个选举，互大家拢通表达无共款的意见。尊重逐人的选择，使智慧，互台湾伫这个台湾徛起的所在的人，通来避免纷争甲对立，选出遵行真理、满有主你慈爱的人。主啊，求你的恩领导，互人认捌你的名，知你的真理。求你起来，互人望到你的疼。无撤销对你遐来的感动，通来感受主你圣时催逼的时，无论呢即时就做。求主你耳耳康听阮的祈祷，互伫台湾徛起的每一个人的仁爱，伫主你所赏赐的智慧，甲逐样的晓悟充满又搁充满。主啊，阮欢喜快乐要纪念主你诞生日子，又搁要紧紧来啊！求主你保守阮的准备，要伫即个好搁有稳定的日子，大大来庆祝。互阮伫历史中有较深的体会，也伫庆祝的时，通将主你的福音来传播甲见证。最后，阮也将今仔日的聚会交托伫主你的手中，求主你保守郭牧师甲伊的家庭，互伊满满有主你的快乐来分享真理。也保守阮会校小组的分享，互讲的听的同受造就，愿阮心所想的、喙所讲的，拢得到主你欢喜。阮要用主你所教示阮的祈祷文三角来祈祷讲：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时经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去，就求阮脱离迄个海洋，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这是要请本堂的圣歌队来吟诗赞美，因为赞美的诗是确实的救恩。
确实，咱着学了主对咱的救恩。咱三个来看记载伫圣经的话，圣经约拿书第3章。旧约约拿书第3章，咱要来看第1节到第10节。约拿书第3章第1节到第10节。耶和华话第2摆临到约拿讲：你起来，去尼尼微迄个大城，我所命令你传的，你传互伊。约拿就照耶和华的话起来，去尼尼微。尼尼微是极大的城，要行3日才会通。约拿入城起身行1日的路，传讲过40日，尼尼微要倒坏。尼尼微人信上帝，就宣布禁食，对大到小拢穿麻衫。这个消息传到尼尼微王听见，伊就对伊的座位起来，脱伊的礼服，穿麻，坐伫恢复，佮出告示，照王甲贵族的命令，传互尼尼微通城，讲人甲精生、牛群、羊群，拢毋通食，毋通啉水，连试看嘛毋通。人甲精生拢着穿麻，大声求救上帝。逐人也着离开伊的歹路，甲伊的手所做的强暴。检采上帝回心转意，挽回伊的大生气，互咱无灭无业感。对安尼，上帝看因的行做，有离开因的歹路，上帝就退回伊所讲要降互因的灾祸，也无降落。圣经以上，咱要请本堂的牧师来证道，伊的题目是改变带来救恩。改变带来救恩。刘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主日是感恩节的主日。每一年到伫这个时阵，咱拢用感恩的心来到伫上帝面前献感恩的祭，为着咱过去一年所领受的拜列，咱对上帝的感谢。所以咱今早起看到信昌道的这个讲道顶，实在是真丰盛啊！是上帝伫过去一年通过这的丰收带互咱实在真好真水的礼物每一年咱伫咧纪念这个节期的时阵上是互咱人生搁再一摆思想咱甲上帝的关系今主日毋若是感恩节主日伫教会日的中间咱是号做基督君王主日所以伫周报的第一面咱会通看，我有写是基督君王主日。这个主日是咱伫教会日的中间上尾一个主日。过去有捌介绍过，教会日是由耶稣基督降生开始计算，到伫这个基督君王的主日是咱整个教会日的上尾一个主日。所代表的是耶稣基督伫即个世界，伫即个宇宙的中间掌权做王。咱知影即个世界是属于耶稣基督在掌权，所以到伫整个世界的落尾，耶稣犹原在掌权。通过即个主日，互咱搁再一摆会通信任，也对上帝有信心。就是耶稣基督。伊的确要搁再一摆来到伫咱的中间，所以对这个主日过去以后，后一个主日咱讲就是大降节第一主日，就是代表咱要听候耶稣基督伊的降生，搁再一摆的降临。所以期待通过咱伫这
感恩节的主日，甲即个基督君王的主日，即两个真要紧的主日中间，咱搁再一摆来思想上帝伊对咱的心意请咱同心祈祷。某人民疼痛的上帝，感谢你过去一年会带领引带，互阮无论踮伫什物款的境遇中间，拢会通领受你丰盛的赏赐甲恩惠。阮为着即个感恩节的主日，献上阮的感谢，同时也为着基督君王主日，就是祝你继续伫即个世界伫掌权伫立你，阮也献上感谢。通过你的立你，阮看见整个的世界会通行伫上帝意爱的心意中间。愿上帝你帮助阮，通过今主日，阮伫遮所领受的话语，也会通起造阮的人命，互阮会通搁较清楚知影你所指示阮要行的路。献上阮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今日所读的约拿书的第3章第1节到第10节，通过这个故事，检测，互咱会通来思考这个约拿伫这个上帝的竞选内面所发生的代志。所以伫遮，咱大概会通去思考的，就是约拿书这本册。检测咱若是自细汉伫教会大汉的基督徒，大概拢袂感觉生分，因为每一遍主日的老师拢会讲到即个故事。总是主日的老师咧准备即个故事的时阵，检测心内有当时也嘛有小可淡薄仔疑问啦人即个人敢真正会通伫鱼的腹肚内底过去有足侪只科学家做即个研究特别有迄个亲身经验着互鱼吞落去即款的人伫遐分享因的感受是安怎所以确实是有影啦，有人互鱼吞落去但是因为伤歹食，所以随时佫配出来过去迄个有一个记录，就是讲一个人互即个大只鱼吞落去了，过40秒就互配出来因为迄个口味无共款。毋然呢，咱嘛会去思考讲，即个圣经中间所讲的即个大鱼即大只鱼是毋是甲迄个童话故事《木偶奇遇记》内底有一只迄个海翁嘛即只海翁就是将即个小木偶阿公吞入去，尾后即个小木偶才去甲吹出来想办法，互即个海翁将腹肚内底迄个阿公甲伊拢配出来。检测咱嘛有发现讲，约拿书的主角先知约拿真有意思伊是旧约圣经中间唯一一个互上帝呼召，但是却真大胆逃走的先知。咱来看这互上帝呼召的先知，无一个甲上帝伫遐甲伊呼召的时阵，伊既然真好胆就逃走去咱看到约拿完全无抵御上帝所吩咐的命令。上帝爱伊对当世去到伫东边的尼尼微，伫遐宣告上帝悔改的信息，但是偏偏就行往西边去，去到伫即个地中海的一个港口，准备坐船去到伫西方他斯，迄个所在要闪避上帝。伫迄个时阵，迄个年代的人的观念就是他斯是世界上即个西边的所在啦所以伊抓准讲，伊只要离开巴勒斯坦，上帝就找袂到伊甚至管袂到伊过去以色列人的观念较会徛伫讲，上帝是属伫沙漠的上帝特别是这个旷野40年的时间，上帝带领因伫迄个旷野生活，所以因的观念中间检测敢若停留伫上帝敢若管伫咧沙漠的所在无进入到伫巴勒斯坦，还是讲伫大海的所在，伊毋知影讲无有任何人会通
得闪迄位全知全能的上帝。约拿就是即款心态，所以赶紧逃走去。当然，这嘛是另外一个，因为迄个民族的意识啦，民族意识，因为以色列人甲尼尼微，即个亚述人就是对敌，所以要去甲因讲悔改的信息是无可能的代志。因可袂得讲，即个人赶紧互上帝毁灭。所以后来因为约拿逃走，伫海顶，互众人等落去大海内底。上帝安排一只大尾鱼，将伊吞落去。尾后，约拿伫鱼的腹肚内底3暝3日的时间，伊伫遐祈祷上帝，为着伊的无顺服来认罪悔改，上时也感谢上帝保存伊的性命。最后，伊阁下愿讲，伊要报答上帝的恩情啊！所以上帝就吩咐迄只大鱼，将伊即个土地、即个大地的所在。上帝搁再一摆呼召约拿，就爱去到尼尼微宣告上帝的话。即边约拿就顺服啊，伊就顺探上帝的心意，去到伫尼尼微的所在。拢是当约拿来到伫尼尼微的所在，咱看圣经记载是，伊是一个大城，爱行3工才行会透。但是约拿干那行1工啊，表示伊犹原嘛是小可无想要顺探上帝的心意还是讲我至少有去行上帝即个约拿伫个所在宣告上帝毁灭的信息以后，互咱感觉真奇怪，感觉真戆硬是尼尼微的人既然拢信服上帝，因相信即个约拿所讲的话，就开始宣告禁止，对至大的到至小的拢穿满衫，甚至连王听到这个消息以后，也落伊所坐即个王位，将伊的衫脱落来，也即个穿满衫坐伫即个恢复的中间，伊伫遐为着家己的罪来忏悔，更加颁布命令，爱所有的人甲精生都袂当食，袂当啉，拢爱穿满衫，迫切求叫上帝离开所行的歹，去杀手中的强暴。后来上帝因为尼尼微的人的悔改，伊就伫遐回心转意，伫遐无将所讲的迄个灾降落伫因的身上。上帝伊反悔，即个反悔毋是咱人的反悔的意思。上帝，咱看圣经中间讲上帝反悔，其实拢是讲上帝怜悯啊。上帝对遮个人的怜悯，所以无将伊所讲的灾降伫因的身上。因为约拿的改变，为着家己带来救恩，真心领受上帝呼召，去到尼尼微来宣告上帝拯救的信息，也互尼尼微对顶面到下面的所有人，因为即款的改变，得到上帝的救恩。两兄弟，只要咱愿意改变，上帝伊就要将救恩赏赐互咱，互咱会通脱离审判。所以今主日通过这段经文，咱做伙来思考改变带来救恩，这个真要紧的信仰议题。但是咱要思考的是关系个人性命改变的议题。咱会通讲，这是个人悔改，个人的悔改。性命的改变就是个人的悔改。伫圣经中间所讲的悔改是甚么意思？圣经中间所讲的悔改就是回转、回头啦。咱讲回头啊，回头离开无合伫上帝心意的代志，转往上帝所欢喜的代志顶面。简单来讲，咱是开车要前往去到伫某一个所在。
咱发觉讲行迄条路是毋对的时阵，咱就会赶紧回头嘛。咱无可能搁直行入去吼。顶礼拜一个新闻真有意思，讲有一个人看迄个导航，伫迄个田，伫田中咧开车啦吼。导航就讲，伊就选一个讲上近的路吼。咧导航讲好上近的路，所以伊个路愈开愈细条。到伫路尾，敢若一台车强要落落去田内底伫遐感觉真紧张，愈开愈紧张吼。其实有当时咱咧开车的过程，咱若发觉讲路毋对，咱就要赶紧回头免得讲咱尾后到伫路尾咱徛开落去到伫田内底所以咱知影讲爱回头行去到伫正确的路的顶面。自从人类犯罪以后，无愿意听从上帝命令，就一直行伫错误的道路顶面。所以先知以赛亚有安尼讲，伊讲咱拢亲像羊失迷，咱逐人照家己的意思来行。甚至有人明明知影讲一定行伫错误的道路顶面，却犹原掠家己所选择的是正确的路，因无愿意回头，甚至无认为有回头的必要。最近的新闻常常咧讲，咱讲的诈骗集团甲你掠去，叫你去做车手，去收钱。昨个新闻嘛是一个真有意思，是讲，有人去，互人掠去伊就要印证头路讲迄个真短时间会趁偌济钱掠去以后，原本是伫遐互人关起来，到落尾是甲歹徒合作去做伊的车手去共收钱明明知影讲迄是毋对的，一定互人掠去搁去做迄个歹徒爱去做迄个歹代志，伊知影讲迄毋对，伊既然搁去做。明知山有虎，偏往虎山行。无怪真言的作者安尼讲，有一条路看起来正搁直，到尾探到死亡。虽然是安尼，上帝犹原伊毋望所创造的每一个人，拢会通回心转意，拢会通无搁再行迄条毁灭的道路顶面。毕竟上帝所有人的心意是，毋爱有人灭亡，是爱逐人拢悔改。毋爱有人灭亡，是爱逐人拢悔改。当然，这个改变的动力，一定是出对咱家己咱讲的自发性自发性的，毋是因为外力的介入，甚至是因为互人甲咱威胁。也是讲强迫，咱才去做改变。因为即款的改变袂久长，即款的改变是虚假的。好像今日经文中间的约拿共款，原本伊完全无抵御上帝的命令，甚至通过得闪上帝来违反上帝的命令。最后，上帝予伊踮伫大鱼的中间3暝3日。所以，约拿伫遐悔改，祈求上帝赦免，真心领受上帝对伊的呼召。有圣经学者伫遐解说即个3暝3日是甚物意思？3暝3日通常伫迄个时代人的观念就是一定死透透已经死透透，表示讲约拿伫鱼的腹肚内底是已经死去总是通过约拿伊的悔改，上帝予伊通顶头生的机会。这嘛是咱伫信仰顶面所讲的咱若反悔，上帝赏赐予咱一个新的活命。所以约拿真心领受上帝的呼召，是因为伊已经顶头生上帝予伊一个新的活命。点使咱听过即个故事，就是祖厝除伤害就是伫中国近代的时阵，
有一个叫做祖厝的人，周楚。伊少年的时阵，因为失去老爸的管教，有可能老爸真细汉时就过身啦，所以无人甲伊管教。伊做人就是安怎，拢真凊彩。当时伊的个性真凶暴，想要做啥就做啥。通讲是因乡里中间的一害啊。所以大家看到伊的时阵，拢真着惊，真惊即个人。闪到远远的所在，无愿意甲即个周楚来交往。即个时间一久，即个祖厝也知影讲，家己是即个乡里中间大家所怨恨的人，开始有想要改变的念头，开始有要改变的念头。伊伫遐看见所有遮个乡亲，大家拢安尼愁眉不展啦，伫遐拢真郁卒，真艰苦，心内感觉真奇怪，就伫遐问讲，打天下一支太平，风调雨顺，五谷丰收，每一样代志拢照家己的，拢照仁义，为虾米搁伫遐遮尔郁卒咧过生活？遮个乡亲就伫遐应讲，伊讲现今地方有三害，还未除去，要怎样会通快乐？这个祖厝就问讲，是倒三害？有啥物款的三害，造成咱大家拢遮尔郁卒？这个乡亲就伫遐应讲，伊讲伫南山的所在，这山顶有一只猛虎，是世界上害人，是第一害。然后伫即个桥骹的水中，有即个大尾灵，会去伤害人甲精神，佫是另外第二害。但是论到第三害，讲到即个时阵，即个乡亲怎想讲，到底是要爱讲无爱讲哦？因为第三害是祖厝啊，伫遐想真久的时间，尾后感觉讲嘛是爱甲伊讲因所担心、所烦恼的，即个第三害就是你即个祖厝听到即个乡亲所讲的话了，伫遐沉默良久，伫遐沉真久的时间，最后伊就决定讲，即三害我拢会通除去，所以即个周楚就带武器。家己一人去到山内，去找即只猛虎，然后将即只猛虎杀死。过来，伊就是投入去到伫水中，甲即只大尾灵来相杀。尾后，伊也将即只大尾灵杀死。当伊伫遐杀死猛虎甲大尾灵以后，有3天的时间。拢无转去到伫乡里的内面，所以大家认为讲即个祖厝是毋是嘛死去啊？因为伫遐甲即个猛虎甲大尾灵咧杀的过程中间，互因加死，所以大家伫遐真欢喜啊！伫遐真欢喜庆祝。总是这时阵，祖厝忽然间转来啊！看见遮乡亲拢遮尔欢喜，迄款的情景，伊才伫遐知影讲，原来大家对伊的怨恨到遮尔深嘛，所以伊受到真大的刺激，更加坚定伊改过自新、重新做人的决心。因为安尼，祖厝伊就改变伊家己。伊毋若改变家己，伊也将迄个地方的灾害拢来除去。而且，咱今日会通称作是上帝的儿女，减是因为咱愿意伫上帝面头前认罪悔改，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领受上帝予咱新的活命，并且互圣神来引带咱行伫上帝所欢喜的道路顶面。亲像使徒约翰所讲的，咱若承认咱的罪，上帝是信实公义，
要赦免咱的罪，洗清咱拢总的不义。亚保罗先生也有讲，安尼无论什么人，若甲基督结连，就是新创造的人。旧话已经过去，但拢变成做新的。基督徒的性命就是透过咱个人性命的改变，就是认罪悔改以后，才会通得到更新。这是上帝予咱白白的恩典，咱免付出任何的代价，咱只要认罪悔改。这通正做是咱基督徒性命伫每一天爱去思考的问题。真侪教会已经真少咧讲，咱着要认罪悔改。通常即马即个时代，逐个伫讲的较侪拢是咱讲成功神学。你若信上帝，你若信耶稣，你会通得到什么款丰盛的赏赐，会通得到上帝什么款的祝福。但是咱拢无去强调一个人伫上帝面前认罪悔改的要紧。伫过去讲道中间，捌甲咱分享认罪悔改有分两款。即个悔改第一款的悔改，即个是通过耶稣基督的救赎，咱的罪得到洗清。即个悔改是一摆。即款的悔改是一个完成式。但是伫生活中间，咱咧面对各种的生活的一寡处境的时阵，咱难免嘛会偏离上帝的心意。所以咱爱伫每一天的时间，拢来做认罪悔改。即款的悔改是进行式，是伫咱生活的每一天，拢爱来悔改。安尼咱才会通得到上帝伊的欢喜。接下咱要思考的就是个人性命改变以后，会带来什么款的影响力？对家己们中间，咱知影讲，因为约纳个人性命的改变，伊愿意承接上帝的呼召，将上帝对尼尼微审判的信息传到伫尼尼微的百姓，互因会通知影。也当这百姓听到这个信息以后，因拢伫遐信服上帝。宣告禁止，对大的到小的拢穿麻纱伫遐悔改。毋但呢，尼尼微的王嘛要求所有的百姓着要切切来求救上帝，离开所行的歹，去杀手中的强暴。所以上帝看见因伫遐拢愿意认罪悔改，伊就反悔，伊就退悔，无要将所讲的灾降伫因的身上。所以对安尼通知影，因为约纳一个人的改变，互所有尼尼微的人拢会通得到上帝的怜悯，无互上帝来毁灭。因为一个人的改变，伊所带来是一个城市，甚至讲一个国家，拢得到拯救。伫教会历史中间，检察咱拢真熟悉保罗先生。伊就是一位因为性命改变，所影响整个基督教宣教真要紧的人物。保罗还未认捌耶稣之前，伊是一个迫害基督徒的人。伊摕到这个细石头的这个公文，然后四界去掠基督徒，将因关落家。一直到有一天，伊去到大马色的路上去拄着耶稣以后，伊的性命完全改变。对一个迫害基督徒的人，变做是一个宣扬基督福音的人。所以，因为伊领受对耶稣来呼召，伊开始将福音对犹太传到这个巴勒斯坦。最后，伊也将福音对亚洲传到欧洲的所在。所以咱看见，因为保罗先生伊性命的改变，伊所带来迄款整个世界的改变。咱常常拢会听见牧者甲咱勉励讲，一人信主，全家得救。这句话是引用保罗先生伫《使徒行传》第16章31节所讲的话。
当信主耶稣，你甲你一家拢要得救。其实有真侪基督徒，拢因为看见即句话，会真正成就，想要互即句话会通成就，确实是需要真久长的时间，也是爱下真侪功夫。特别是初信的基督徒，初信基督徒真期待讲因全家拢会通归主啊，但是要互家己的亲人归主，信耶稣真正无简单。常常有一寡初代信徒就甲我问讲，牧师圣经检是讲一人信主全家得救吗？为什么到即个时阵，我厝里的亲人拢无愿意接受福音？当然嘛，有一寡已经是几若代的基督徒的这兄弟来甲我问讲，牧师啊，我的囡仔拢无愿意来教会，是要安怎？有影圣经的中间所讲的，一人信主全家得救这款的观念，绝对是无毋对。但是，伊的前提是啥物？伊的前提是信主的人，伊的性命是毋是真正有改变？信主的人，伊的性命是毋是真正有改变？意思是讲，当咱成做基督徒以后，咱所表现出来的性命，是毋是会互家己的亲人也是朋友感觉真奇怪，也是讲真心酸？你甲愿意进一步要来了解咱所信的？过去我咧担任树林教会青少年辅导的时阵，某一个家长打电话给我，伊甲我埋怨讲，为什么伊的囡仔来到伫教会以后，整个的人拢变啦？毋是变了搁较好。伊讲伊的囡仔变了，前后讲白贼，然后真晚转去。伊的课业也退步，所以伊决定无要搁再互家己的囡仔去到伫教会。后来，阮辅导才知影讲，是因为伫外面交着歹朋友，伊每一摆要来教会时阵，拢会甲伊的老爸老母讲，伊要去教会。要甲朋友出去佚佗，伊甲伊的爸母讲，伊要去教会。所以有一天，伊嘛是甲伊的爸母讲，伊要去教会，所以伊的爸母特别就来到伫教会要找伊的囡仔。来到教会才发现讲找无人啊。后来伊的爸母才知影讲，原来伊是通过甲伊的爸母讲要去教会做借口，然后是甲朋友出去佚佗。当然，即款的例是少数啊。我相信。有真侪青少年来到伫教会以后，因的个性是会改变的。有一寡人伫厝内原本是拢无爱听话，总是尾后因变甲真体贴、真捌代志。甚至有的青少年因为伊的即个整个人的性命转变，引起伊厝里的人也感觉好奇，所以渐渐。厝里的人也来到伫教会接触教会明白福音，最后规家拢来信主。我过去伫树林有几个青少年，就是因为即个伊带薪来到伫教会，尾后伊带伊的家庭拢来信耶稣。亲像安尼，要互家己的囡仔愿意来教会。欢喜来教会，身为家长的人，就爱互咱的囡仔看见基督信仰正面的影响。有一寡家长真爱伫囡仔的面头前来批评教会、批评牧者、长执甲会友。其实，这伫无形的中间，一定造成囡仔对教会负面的印象。所以，当家长要求家己囡仔，就爱去到伫教会的时阵，因拢会感觉讲，教会拢一定亲像恁讲的遮尔歹啊！阮去教会是要创啥？为什么要去教会？
若是去教会遮尔好，吼，恁就所讲的应该毋是拢伫遐批评。要一寡家长，吼，拢会认为讲即个囡仔的课业较要紧啦。因看囡仔的课业比信仰较要紧，所以宁可互因囡仔伫主日的时阵去补习，放弃来到伫教会参加聚会。请问，敢讲囡仔袂因为安尼来认为讲信仰是一项会通有也会通无的物件吗？连家长拢无注意的物件，囡仔哪会去注意？虽常有侪侪热心参与伫教会中间的聚会甲服侍的囡仔，上帝反倒是互因搁较大的祝福，并且互因有搁较侪智慧，互因伫课业的顶面也会通两者兼顾啊。咱千万毋通听候到有一天囡仔离开教会、离开信仰以后，才伫遐后悔，为虾米当初无将信仰下伫因生命中的第一要紧？你遐这真做基督徒以后，是一款生命的改变甲更新。这款的改变甲更新，是因为经验上帝丰盛的怜悯之外，耶稣的救恩，以及圣神充满以后对咱的指示，所带来是一款自发性的行动。也因为生命改变甲更新，咱会通脱离死亡的关系，重新甲上帝建立和好的关系。这是咱所讲基督教的信仰。所以基督徒就要常常用生命来影响其他的人的生命，互因会通明白并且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基督徒也着爱用生命来见证上帝的慈爱甲恩典，互一人信主全家得救的观念，会通落实伫咱中间每一位初信者，以及已经信几若代的家庭中间。过去咱常常听一句话讲：一代兴，二代明，三代无明，四代你请我无用，五代五常满厝经，六代行踪不明。我常常伫教会中间拢安尼讲啊，第一代基督徒拢足兴的嘛，但是到第六代，咱讲游园，咱的子孙搁伫教会的中间咧行大，咱兼有互即个信仰继续传承落去。这是值得咱去思考的问题。因为咱的悔改，咱对着一个更新的生命，咱领受着上帝互咱的救恩，咱是毋是有愿意互即个遮尔啊好、遮尔啊宝贵、遮尔啊水的礼物继续传承落去？这是互咱爱去思考的问题。通过今日即个感恩节主日，也互咱伫即个分享中间，思考过去的时间，特别是这3年的中间，咱感觉咱的生活，互即个 COVID-19 甲咱拍乱去啊！甚至也因为即个 COVID-19 造成咱的教会有线上直播，互咱感觉身体无爽快的兄弟姊妹会通踮厝里来做礼拜。但是较要紧的是，爱鼓励咱拢来到伫教会，咱做实体的礼拜。足侪兄弟姊妹因为有即个方便，会通线上礼拜，结果因无掠即个信仰是必须要咱做伙伫即个所在参与的时阵，才有迄个影响力。伊拢伫厝里家己伫遐做礼拜，厝里牧师看袂到，讲恁到底是安怎？但是至少咱来到伫即个实体现场的时阵，咱至少看会到，咱也关心会到，
望即个 COVID-19 毋是诚做咱信仰的破口，嘛毋是诚做咱教会的破口。望即个 COVID-19 政府嘛一定讲啊，渐渐一定咱迄个防疫也愈来愈开放，所以也期待咱会通伫即个开放了后，拢渐渐佫转来到伫教会，咱继续伫即个所在领受上帝所赏赐一切丰盛。请咱同心来祈祷。满有怜悯慈爱的上帝，阮感谢你。你无因为阮人过去的罪过，就将阮来毁灭。反正你愿意互人有悔改的机会，就好亲像今日伫经文中间，阮所看到尼尼微即个城对王一直到伫征生，因拢伫遐愿意悔改，煞互上帝反悔。无要将所讲的灾厄降落伫因的身上，因为阮知影上帝你是满有怜悯的上帝，你无愿一人沉沦，是爱人人拢悔改。也因为安尼，阮来到伫你的面前，搁再一摆通过耶稣基督的拯救，阮得到一个顶头生的活命，因为阮知影悔改会带来救恩。主，阮也愿意通过阮即个得到顶头生的活命，来见证耶稣，互囝仔甲阮至接的人，通过阮性命的转变，因也真好奇是虾米款的溃烂，造成过去的阮甲现今的阮是遮尔无共款。因阮知影是主你改变阮，互阮会通改变性情，互阮会通愈来愈亲像主耶稣，也恢复上帝你起初创造阮的本质。主，阮真意爱人人拢会通领受即个遮尔好的礼物，求你帮助阮，互阮会通抓即个最真要紧，就是主耶稣所吩咐互阮的大使命，互阮去宣扬耶稣基督福音，成为阮自发性即款性命的改变，毋是因为互人强迫、互人勉强。主帮助阮。互阮伫生活的每一天，通过阮的性命，会通成做正人的祝福。祝福阮也伫生活的每一天，搁较经验你所赏赐互阮各种的恩惠，也伫每一天，阮拢愿意伫上帝面前献感恩的祭，因为这是你所喜爱的祭。主，虽然过去的3年中间，阮伫 COVID-19 疫情的内面，阮受到侪的限制，阮的生活也有真侪无共款的改变。但是阮相信，上帝你永远无改变，上帝你永远伫阮的中间来掌管了你。你要成做阮的主，你要互阮脱离一切的灾厄，你要互阮经验上帝你救恩所带来的欢喜甲平安。求你帮助阮，伫这感恩祭主日，搁再一摆来思想悔改会带来救恩遮尔好的信息。常时伫每一天，阮也愿意用阮的性命来见证耶稣你所带来迄个性命转变的遮尔好的代志。伫你面前献上感谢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
这次我来吟圣诗，圣诗534首，圣诗534首。有一项事实在好听，我心欢喜来报。人若信，就拢免惊，真正是通学老。是句还阁用心，是句还阁用心。我知是真是句还阁用心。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遮济，大家来感恩献祭。现在同心来吟圣诗438首。伫咧吟的过程中间，咱吟到第3节，会通将咱所要献的祭，带到伫台前来献祭。愿礼参也好正直，无辜就为不义。这是对主打开啦，无罪是上关啊。当天落雪看白昼，热天是去飞游，告诉清风甲你讲，甘无论第三远，是为大行好命，是主所好记，要感谢主。感谢主，因为伊大恩赐，万有无论是苦困，是对主来成尊。路边花草伊真头，伊好起光那那，无头红颜色。
我开始吼，你才出来，然后咱来献感恩的祭。感谢你大慈悲，也真受歌这情意，你所好拢无停。但我来我阮所献，谦卑甲阮的心情，是你所爱的馨，是为大行好命，是主所赐福气。感谢主，来感谢主，因为你大恩赐。愿礼赞也和情。感谢主，因为大恩赐。同心来祈祷。冒恩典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因为万物拢是你所赏赐。阮对你所领受的，拢是你予阮极大的恩惠，感谢你赏赐予阮有活命，通过阮的活命，会通见证上帝你的创造甲立理。感谢你创造这个世界，通过这个世界，予阮会通看见上帝你奇妙的所在。感谢你。互阮会通得到顶头生，通过救主耶稣基督的保护，阮过去一切误会，拢会通得到澄清，互阮恢复甲上帝和好的关系。我要感谢你，因为你赏赐各种的丰盛，互阮伫生活的中间，拢无有任何的欠缺。做阮为着道德明这所有的献祭，摆咧阮对你的感谢。虽然过去的一年中间，检测阮有拄着不如意的代志，总是你予阮丰盛到有剩。你予阮伫生活的每一天，拢会通经验上帝你的陪伴同在。虽然有时阵，阮会感觉软正，阮无法度继续行落去，但是踮伫你恩典圣手的扶持甲帮助下面，阮知阮拢无互上帝弃杀。阮是下伫上帝手中的宝贝，阮踮伫你恩典的中间，搁再一摆经验，我靠上帝会通得到大气力来赢过一切的灾难。这款的应允，主为着阮所领受的，阮也甘愿献做感恩的祭。摆咧伫你面前，求你欢喜接纳阮为你所献的，也愿这所献的，拢会通成做芳芳的祭，来到伫你面前，互你来欢喜接纳。
主求你继续保守阮，伫未来新的一年中间，会通继续经验你的丰盛，互阮无离开你，阮将你掠条条，因为你是阮一世人的倚靠，你是阮一生的帮赞，搁还是阮信靠的上帝。献上阮的祈祷、感谢、恳求，拢是奉靠最后所祈祷的圣名。阿免。这是咱要来奉献，请佳慧加一分，好吗？请大家起立来吟奉献的诗。请坐。咱这时大家来读本周的金句。咱台语要读一遍，华语要读一遍。咱大家来。安尼，无论什么人，若甲基督结连，就是新创造的人。旧的已经过去，大拢变做新的。哥林多后书5章17节表，安尼无论什么人，若甲基督结连，就是新创造的人。旧的已经过去，大拢变做新的。哥林多后书5章17节，华语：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哥林多后书5章17节。咱大家来看咱的周报第3面，关注家训。今主日是今年度感恩节主日，感谢上主伫过去一年中的保守甲赐福。因为疫情的关系，咱今仔日感恩节咱就无有一家一菜的这爱餐活动，咱改做每一人一份的餐盒吼。过来蔡芳兄弟就是淑美姐的囝，伫11月17号。早起安歇主怀，向兄弟为遗族来代祷。拜三的查经祈祷会，查经是郭牧师来主理祈祷会，由主持长老来主理。欢迎兄弟踊跃来出席参加咱，互咱同齐用祈祷祈求合一的教会。过来，咱若要甲教会相同，要来订购圣诞歌的。兄弟每一份是16块，请来家己到帮补后壁来填写你爱的口味甲数量，并且将费用交予蓝莓姐来处理。咱报名到11月底为止。后礼拜是大降节第1主日，礼拜后要进行礼拜长圣诞节的布置。请兄弟咱就留落来三角来参与。同款后主日下晡1点半，咱有要来举行教会预算马年度的预算的会议，请中级各团契的会长甲圣歌队的队长，拢得的确出席来参加。本会伫12月25号要来举行圣诞赞美礼拜，会后咱中昼要举办圣诞的爱宴，咱是伫
辉煌谷的球场餐厅吼，伊的地址是淡水区北西路300号吼，是咱伫山头附近尔。要参加的兄弟，咱以每一户来做单位吼，咱的美宴节来登记吼，每一人的活动的费用是100块，吼，请大家来注意。顶周的奉献有伫咱的即个第5面的奉献的报告，请有出入，咱就免踌躇吼，来咱的会计财务来订正。下周的服侍吼，司会是做好技术吼，司琴是咱的牧师娘，司琴是国金吼，司宪是秀珠技术甲一分指示，吼，请大家以下大家来看。来，请牧师来补充报告。咱今年即个一家一菜的活动有暂停一摆吼，所以咱较等者要离开的时阵，会通每一人拢有一个便当啦吼，有特别加菜吼，特别加菜。比咱过去每一礼拜食的吼较无共款吼，所以通过即个食便当嘛是一个真好感恩节的活动吼，咱互相来感谢。洪安伫11月17号早起6点外吼，蒙主温调伊按算伫12月初3早起10点伫第2殡仪馆。要举行即个个别礼拜吼，因为迄天早起咱已经有即个学签，学签嘛是拄好伫迄天早起有结婚的感恩礼拜吼，时间有去帮着吼，可能会看咱同工中间有啥物人会通有迄个特别会通拨时间去来参加吼。求上帝特别来安慰小美姐吼，互伊伫即中间互咱通过代祷来得到安慰。较要紧的是，咱12月25圣诞节赞美礼拜结束以后，要举行即个爱餐。咱是要到伫个辉煌到富球场的餐厅食饭吼。费用是活动费用是一人100块，以每一户来做登记吼。你若是讲有偌济人，咱就是报即个偌济人，缴偌济人的费用哦。可能爱特别麻烦咱兄弟甲美燕讲者吼，你的交通是家己的开车吗？还是讲你无交通的即个工具吼，会通安排讲，若是无即个开车的人会通做伙坐车去到伫迄个所在吼。所以报名时阵嘛，请咱会通甲美燕讲者吼，讲是毋是有家己开车，是毋是有家己开车吼。好，接续咱即日到伫代祷的部分吼，咱今日要为着进道长老即个家庭来祈祷，为着进道长老长老娘伊的后生幼杰甲查某囝韩珍囝婿俊宏来祈祷，求上帝特别保守看顾吼。即个家庭特别进道长老一直期待即个韩珍会通互伊早日成功啦吼。求上帝的稳定来甲韩珍甲俊宏同在吼。望伫祈祷中间咱互上帝成就伊要成就的代志吼。第二项咱为着小美姐的家庭来祈祷吼。今日小美姐的妹妹甲妹婿拢有来吼，讲可能会通成做小美姐真好的陪伴甲安慰吼。咱特别为着小美姐来祈祷吼，也为着洪安的太太曼芝甲两个好囡仔中叶甲新叶来祈祷，求主安慰因的心。接续也为着咱国内咱有即个确诊的林牧师已经
恢复啊吼，感谢上帝啦吼，求上帝也保守伊的身躯吼，因为这个确诊了，伊还佫有一寡病症吼，爱豆豆恢复吼，求主来医治甲看顾。信真嘛，伫拜二拜二有确诊吼，所以即马咧隔离的中间，伊敢若伊的症状较严重伊的症状较严重吼，求上帝特别来医治来看顾，这是咱教会中间即个确诊的部分吼，过来就是为着咱过来即个拜六要选举，求上帝特别来带领。互咱伫即个过程的内底，会通珍惜咱手中的一票互咱所选的遮的人，拢真正是会通对咱整个台湾会通有搁较大的帮助即款的首长甲民意代表好，咱今日为即几项代志，咱来祈祷，请大家起立。感谢上帝，予阮有这个时间，会通为着教会的集体，阮三体来祈祷。今日特别为着进道长老的家庭来祈祷。求上帝你保守看顾进道长老。退休了，由原伫公司来成做顾问，协助办理公司的代志。求你也保守伊，予伊出入拢会通平安。特别也保守长老娘甲。伊的后生幼杰，拢会通有上帝的顾守，伫因的工作生活每一工拢有上帝你甲因同在。特别阮为着韩真俊宏这个家庭来祈祷，求上帝你将你的心意下伫因的身上，照你所讲的应允，你要互因。会通生摊济济来得到产业，就照着你的心意来成就这一切，通互上帝你对这个家庭的祝福会通搁较看见上帝你的恩典。当阮也为着小米姐来祈祷，阮为着方安孝主怀感觉真毋甘。总是阮知上帝你的心意，也检采阮是恶伫想象，也恶伫明白。求上帝你将安慰的灵下伫小米姐、曼芝、中叶甲新叶因的身上，互因伫国内所要办理的个别礼拜的中间，也会通得到你话语的安慰，也扶持这个家庭，互这个家庭真心。搁再一摆来请群主，特别是互曼芝、中叶甲新叶，因拢愿意转来到伫教会来请群主。阮也为着林牧师伫即个
确诊了后会恢复，献上感谢，求你继续保守伊的身体，互伊所有一切的症头，拢会通得到医治。也为着伫确诊中间的信真来祈祷，求你保守看顾，互伊的病症会当减轻，通过药物休困，互伊早一日来恢复健康。我也为着11月26，就是这个拜六的选举，求上帝你亲自来接你，互阮通过这个民主化的过程，一人一票所选出来的首长甲民意代表。真正是会通听台湾，会通为着台湾来度无。愿上帝你保守看顾，互阮拢会通伫这中间看见你的旨意成就。献上阮的祈祷恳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坐。过来因祝福的诗。这个诗是圣诗394首，圣诗394首。因诗煞对车牧师来祝祷，请大家起立来吟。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信心的相通甲感动，甲恁众人常常三甲地地，对这事直到主过来。阿门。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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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门，阿门，阿门。请坐，麦倒。